国姓乡福归村鬼沟大排户案因为连九失修导致部分坍塌，在乡民的陈情之下，日前县长许淑桦以及乡长及代表会主席一同到现场会勘。村长郑义坤感谢许县长以及乡公所及代表会的关心，能够改善龟沟大排现况，让台水更加顺畅，防止土石继续流失，影响民众安全。我们感谢我们的馆长、乡长、代表会主席，我们这龟沟大排呢今天已经坍塌去、感谢我们馆长、来给我们、处理这个困难、让我们这个龟沟大排的水可以顺利来、流倒下，未让这些土再继续崩塌下。县长许淑桦表示，早期是做的挡土墙，因为公法及法规高度都比较低，也造成目前土石坍塌的情况，因此县府会立即筹措经费来改善，避免土石继续流失，保障民众生命以及财产的安全。他做的挡土墙，我们做的这个高度都比较低，那所以呢，现在如果雨水进来的时候，雨势过大，我们上面这些土方就会往下来堆积哈。那看到这边才开始拢在崩去啊，所以讲这已经开始就是讲，无论如何一定要赶紧来做到咱家的挡土墙的这个设计。若无咱家所有农民哈，人家平常时所做的这些水果哈，我看这个农田会来流失，那也对他们的农作物都已经造成损害了。所以在这里现场我们就有看到这样的严重性的。那这个工程呢是200多万，我们会赶快的来发包施设。副议长潘一全肯定许县长关心大排现况，允诺筹措经费来改善，希望会勘后相关单位能够紧速的施作，保障居民生命以及财产的安全。记者陈维一国新乡采访报道。